比亚迪狂砸了50亿人民币买了8艘滚装船。昨天呢，第6艘汽车运输船长沙号在江苏海门呢正式交付并起航。而在3天前呢，西安号刚刚完成了交付。去年从开拓者1号、常州号、合肥号、深圳号陆续下海，还有2艘呢将在今年交付。第7艘呢命名为郑州号，现在已经开启了海试，预计呢下月交付。第8艘呢命名为济南号，预计呢将于本月底出船坞。比亚迪计划在2026年建成由8艘滚装船组成的出海舰队，总运力呢超过100万辆。为什么比亚迪这么着急2年时间下水8艘汽车运输船呢？其核心原因呢就2个字：成本。比亚迪能从去年的价格战打到现在呢，靠的也是自己的成本控制能力。约 80% 的零部件呢由集团自主生产，远超特斯拉、丰田等一众竞争对手。如果想走向全球，把车运出去的成本呢是一定要加在车的价格上的。20年到22年，滚装船的日租金呢从1万美元暴涨到6.5万美元，涨幅呢超过6倍。去年国际滚装船的日租金呢飙升到15万美元。这种极端的波动呢，车企是没办法控制物流成本的，导致呢比亚迪单车运输成本高达1400美元，折合人民币9800元，几乎吞噬了2023年单车9000元的净利润。而国际上 85% 的汽车滚装船呢是被日韩的船老大控制的，中国车呢要想运出去，运费呢由他们说了算。不但运费暴涨，想订船的周期呢长达6个月，这等于说卡着脖子过日子。而比亚迪呢正处于出口爆发产能释放的窗口期，倒逼企业呢必须解决运力问题。比亚迪今年5月份海外销售是88640辆，同比暴增了 133.6%。然而这只是现有6艘船总运力，即使满载呢也仅满足单月出口量的 51%。 如果不加速造船产能会运力不足，严重积压。其次是新能源汽车运输呢与传统运输呢安全方面是不一样的。6月3号由中国前往墨西哥的运载了3000多辆汽车的货船呢在太平洋航行中起火，船员呢无法控制火势，被迫弃船，就是因为第三方的船舶呢缺乏动力电池火灾防控技术。而比亚迪船舶呢搭载的智能消防系统，专为新能源汽车海运安全设计的。随着欧盟2035年燃油车禁售正式生效时间的临近，除了比亚迪、奇瑞、蔚来等车企呢也纷纷加入了订产队列。比亚迪的船队呢预计2026年运力呢达到100万辆，占全球汽车船运力的 15%。 所以呢掌握运力的车企呢必将提升汽车出口的竞争力。